前尘影视，如梦如幻，泰山北斗，永垂高烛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接着来讲法师青年时期的故事。上回说到，日军入侵东北，人们平静的生活被打乱，从此山河破碎，人们四处逃难，过着朝不保夕的生活。然而福无双至，祸不单行，法师的父母在这个时期先后仙逝。没有了父母的牵挂，他出家的念头又重新燃起，打算接着探寻不死的法子。那么，他出家的机缘成熟了吗？他能否从此潜心佛典，探求成佛大道？下面就请收听今天的故事。从奉天回家，我在路上不知道家里消息，一到家方知我父亲已经去世了。痛哭之后，使我在生活上和精神上受一个很大的打击。自念全家的生活全仗我父亲维持，现在父亲去世了，我只想学道不成，急需求自立之道。那时候离过年很近，村里的人都预备年货，我也去做小生意，以维持当时的生计。过年以后，正值打仗打得很厉害，我的亲戚把我荐举到后路凉台去做事。那时候是一个姓陈的，陈师爷当督办，在那里待了不久，战事一和，凉台又撤销了。后来又到人字左营吴养山营长那里做事，每月给4两2钱银子。我住的那个地方离营盘半里多地，专门管柴草出入账。后来时局太平，淮军撤守，我的事情也完了，发给我2个月饷去做小买卖，结果也没做好。不久又到水雷营做事，每月给3两6钱银子，一份口粮，叫钱更少，在那里专管算账、发饷、点名等事。那时候有一位骆坦如骆师爷，这人会衣不星象，很有见识，我们两人的过往很密切，我跟他学的东西也不少。他平素常对我说，人生在世，无论干哪一行，要有一种正常职业，自己要学一种真本领、真手艺，不要整天想升官发财，因为这些事情都不靠实，到了没办法的时候，自己有一手好技艺，比什么都强得多。就是穷极的时候，拿出自己的手艺来，比讨饭吃还好得多。最好就是衣补，将来乱起来，讨饭无处讨的时候，住到一家店里，挂上牌子，行医卖补，这种糊口法比其他都高明。那时候
我认为他说的话很对，每天就跟着他学医卜星象，练字抄东西。我在17、18、19这三年中，对医卜星象的书都涉猎过，心里有点根底，所以学起来很容易。每月收入有3两6钱银子，数目虽少，但还可以养家。光绪24年1898，我母亲病故，那时我看人们的死太容易了，越发觉得人生无味，心里总惦着要出家，却是遇不到这种机会。等把我母亲的丧事办完以后，就天天看道书。我当时也想，原先想出家，因为有父母牵挂，现在父母都去世了，也算没什么牵挂了。可是自己也不知道当和尚好还是当老道好。在我们那个地方有5处庙，4处是和尚，1处是道人。那4处和尚庙子之中有1处稍好，但是迷迷糊糊的，什么也不懂。其余3处更糟，还不如在家人有规律，心里对他很不高兴。只有1处道士庙还算不错，这个庙里的道士就是我上回说的那个王浩然。我想跟他出家当老道，学炼丹。他说，我现在岁数较大，学这事情还可，但是不知道对不对，也不知道练成练不成。你若必定跟我学，等于瞎子领瞎子，或者把你领往河里跳，不如待我练成之后再来找你。我疑惑，他说这话是骗我，不靠实。他说，你不要疑惑，弟子找师难，师成道后找弟子不是很容易吗？我听他说这话很有理，才放下心，预备后来跟他学运气炼丹，学长生不老。那时候我下面已经有2个孩子，因为我在营盘做事，每月有3两6钱银子的收入，家境勉强可以维持。听众朋友们，医卜星象只为糊口，运气炼丹飘渺不及，寻求解脱的路从来都不是一蹴而就的。正所谓一入红尘深似海，回头已是百年身。听众朋友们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会。